好，让它跑一下。洗衣机没有。对，要轴心歪掉，轴心歪掉就，对，我就没收了。哦，我们平常在洗衣服，其实要注意一下它的公斤数。假如10公斤的话，它是衣服加水的重量，所以说差不多衣服的话就是1/3桶至一半。可能有些人会洗在7、8分啊，想说一次洗比较多。基本上那个久而久之，它的轴心就是会歪掉。哦，对啊，那个滚筒的时候也是。可是滚筒轴心歪的几率比较低耶。滚筒的话，我们会叫培林啊。滚筒的话，我们会看它有没有固定螺丝。如果像这种6楼啊，像我们平常正常在搬，你没有固定螺丝，它内筒没办法固定的话，它的内筒很容易掉下来，就是避震的部分，它很容易坏掉。哦。